这个时候我们要升起清净心，清净的信心呢，这个信呢不是我们现在这个信，要升起清净心，清净心怎么升起呢？信什么呢？信你自己就是毗卢遮那佛就清净了，信自己是毗卢遮那佛，这个不要我们客气啊，我们要说谁啊，说你那是某某某怎么样，你是佛，你还客气一下，哎呀我哪有啊，我是业障众生，还要谦虚一下的，不必，一定得升起了清净的信心。信什么呢？信自己跟毗卢遮那佛无二无别的，这一念信心呢很不容易，相信自己所处的处所依报，就是华藏世界，不是娑婆世界。你要能升起现前的这么一念心，这是出发心的时候，变成正觉，就依着这个含义说的。你要升起清净这个信心了，叫清净信，清净信。你现前的这一念心，要能升起这念心来，跟佛所证的都。毗卢遮那佛所证的果德，所证的究竟心，无二无别，不用把这个说是修心修信心，要修了一万大劫，你把就是我们现在这个信呐。心要看着出家好，落了法了，当了比丘比丘尼了，这个不是的了，这个属于心要心之类的了。这个华严经让我们升起的信心呢，现前的这一念心，跟佛所证的果德所证者的究竟心无二无别。学华严经的我们现在的目的就是升起这么个信心，这个心很不容易升，但是你必须得升起来。学华严经的必须得有这么个心，没有这么个心，你华严经没法学。如果是我升起这么一个信心，跟佛无二无别的，那你一天的烦恼啊，或者一天生活起居的什么事儿，哎，你说我跟毗卢佛、遮那佛一样呀，这些个，你看得破，放得下了。总把自己抬高点，估量着跟毗卢遮那佛一样的，但是这个心不容易生，但是一定非要生不可的。如果没有生的话，我们可以依照什么方法来升起这个心呢？智首菩萨就问文殊菩萨，就含着这么个问题，虽然问了120种，实际上他就是要达到这么个目的，升起这么个信心。
为什么要天天念净恒品呢？这个信心也不是说是随时可能生得起的，他得有也有个因缘了，也到什么时候才生了。那现在能生了，比如说讲《华严经》了，你能生起来了，那你的善根非常的深厚，不是一般的罗汉所能比的，说大凡圣小圣，大心的凡夫胜过小乘的圣人，原因就在这里。说这个心不容易生，但是一定非生不可。你要想成佛，想成究竟佛的话，你叫什么方法呢？这六品经文就告诉你了，这六品经文就有净恒品，念念的当愿众生，念念的当愿众生，念念都是清净心。不为自己求难乐，但愿众生得幸福。今天有个如慧法师，他要求我，他说俺们少少文殊法，文殊法里就含着这个意思，这个净恒品就是智首菩萨向文殊师利菩萨请他解答，让一切众生能升起这一面清净心，叫净行品。净行品就法来说就净恒品，就你修行来说叫净行品。那就是培养你这个清净信心的，那修行信心要经过很长的时间，不是一生两生三四五生。现在我们大家能够共同学习华严经啊，就说我们过去多生累劫积累的善根，今天能遇到听到大方广佛华严经这个名字，你不都不是一生二生三四五生，是经过无量生的善根才能遇到，听到只是听到大方广佛华严经的名字，何况你要学习三年四年五年呢，乃至十年八年呢。咱们得来的时候学的时候没有看他的分量，也不知道这种好处有多大，你通过学习你才知道才能印知。念念的都是清净心，念念的都是给众生求幸福，不给自己求难乐，这的心就是信心了。那这就是咱们说发菩提心，这就是菩提心，这就是大悲心，这就是般若心。当你对一件事儿，无论任何事儿，先想到自己，这绝对不是菩提心。任何一件事儿，你想到的是众生，想到别人。刚才说了，不为自己求难乐，但愿众生得幸福啊！但愿众生是，但愿众生得幸福，念念的想到别人。不是将来净想自己得好处，坏处都给别人，好事自己去承担，有名誉的事儿啊，不费力的事儿啊，总有自己一份儿，哪儿那发财了，哪儿就幸福了，
先想抢到自己得到，这不是菩萨。因着任何事儿想到一些众生，念念都想到众生，先想到别人，从来没有自己，这不是菩萨是什么呢？这叫大菩萨。看见一些三宝，看见佛像，看见法宝，看见经书，看见僧人，心里都生大欢喜。但你看见佛时候生大欢喜时候，想到一切众生愿他都能见佛，凡是你自己见到什么生大欢喜时候，就想到众生愿他们都入世。你这样心呢就非常的好，这是菩萨心。看到佛所说的一切法，知道佛所做的一切事，你从来不怀疑，因为佛所说的法都是真实的，从来不生第二念，不生分别，这就是清净心。清净心，而自己生病的时候，你就发愿，愿一切众生都必得病。任何时候，你都想到把众生摆到第一位。当你吃饭的时候，你知道这个世界好多人吃不到饭吗？当你喝一口水的时候，想到这个世界人现在没水喝，现在地球60亿人口，将近有10亿人吃水很困难了，那你就当你喝水的时候，发愿一切众生，愿他们都得到清凉，都能有水喝。当你吃饭的时候，想到愿一切众生都能温饱，都能吃到饭，就是你做任何事情把众生摆到第一位，这只是发愿。我们经发愿在十大愿王带众生受苦，带众生受苦，当我们受一点苦就抱怨了，哎呀，我信三宝这么多年了，怎么还让我生病啊？他都没想到生病的众生。最近我们一位法师圆寂了，他在40多岁，病没几天就圆寂了，但他病的时候他生抱怨了，他说我这么样放生，这么样信佛，这么样修法，做了法师，建设寺庙，怎么会让我得病？我说好，前功尽弃，我让他赶快扭转，在死的时候说忏悔。他所做的功德在这一念不是清净心，如果他一念说愿一切众生都别得这种病，把我所做的功德回愿给众生，愿一切众生从此不害这种病，一样的用心，一样的想，一个是佛音，一个是三途的音，这就是华严境界，没有其他的巧妙处。如果你能念念不忘众生，一有好事儿，想到一些众生都能得到，一有坏事儿，自己承担，带众生受苦嘛，
大家天天都普贤恒恩品，普贤恒恩第十回向的时候，就是带众生受苦嘛。这还让你们没让你们去受啊？只是让我们的发愿时候时时这样想啊，受你更受不得了了，让你想你都不肯干。他们每位道友都回顾一下自己，是不是自己有些好事就想到众生，所以一有幸福的事快乐的事就想到众生，愿他们都得到。如果你确实都这样做了，是睡梦中都这样做了，你就是菩萨了，你还不是信位的菩萨了，你有时前位的菩萨了，这就叫解脱。要谢他，那《环境呢是讲的实信了，实信第一线。我刚才说的是好念头，如果是不好的念头，刚一生起，你就把它截断了。觉知前念起乐，只需后念不起，有了信心了，能念念相续，从不间断。念念增长这个信心，你入了信位了，入了信位了。换句话说嘛，你也修行了一万大劫了，你能果真天天入世，一起个坏念头马上就截止了，不让它增长，一起善念，善念让它增长，从不间断。在前头这六品